泡呀。那哦，能泡，能淋，能泡，还能蒸。我爸淋完了要上里泡的。嗯，他找五分钟就出来呢，五分钟咋会出来呢？五分钟就出来了。都不愿出来，拽出来的。这家去还不愿去，这回上野了啊！我看你那脚这回，绿光，你看这多好，你看那脚没？你看那脚没？脚在光着，光着了，人家是修的，卡着的。咋不现象？你那脚那这回好了，原来那家大缝子大裂的，你说的。今天裂差异。那脚裂。哎呦，那裂的不都什么？全疼了。裂了疼，风一呲了。那年那这脚还像那脚印儿。包括那屋一拖鞋得臭，那受不了。他个个都受不了，你说呢？个个都受不了，你说啥？包括那布，这不。怎么这回找着地方了？这回。半月我来一趟。他多来整的呀？这回我爸来就得寻思，第一件事就开整。嗯。哎呀！那个塑料袋套一紧得了呗。那塑料袋套没有他紧的，你这玩意包的紧。包完了，搁微波炉一蒸，啥都不裂了都。烤乳猪，烤乳。你还露什么脚呢？你看我，我是不带动脚的。行了，行了，行了。传家那么多模了。啊，还带走的，直接就能给你那啥。好了，那个。来来，回来来，这来，上这里来。我往家这都不使，那个上面还耽误地方，我就不搁了。是龙虾，是个小龙虾，是龙虾。龙虾不知道啥玩意儿，龙虾。嗯，不光搁那塑料袋里头。没，不用不用搁塑料袋。那你咋整？直接往那里，往那扔那个车那什么底那边就行。我知道，你往出跑。那你往出跑，不好跑。不是，搁车是搁那电梯里头吧。你要拿拿的给我，要拿不拿的呀？这呢。那开车库去，完了那把那大米卸了，先搁你那车库里。走，回家吧。走，威廉走，连接走。走了，大娘。还能来呀？没准儿去在半天。哪天我大姐我去，跟我大姐我去，我大姐的吧。行，走了。走吧。哎，一会儿再住就行。加忙。十二楼就也是这个，十一楼也是这个，二楼也是这个。都给我，给我，我拿了。一共十七个楼，全是这个楼梯。我个人实力。哎，我跟我大姐说完了，然后给他。说新新品尝尝。新的，可慢点开呀。没事没事。好了，上班直接上班咋的？给他送去啊，拉去。嗯。大闺女，大闺女上班啊？没电不能上课。没电了。